明明不是台風天，北海道海邊卻出現驚濤駭浪，風勢驚人，就連海鸥攏動尾調。カモメが前に進めない様子です。来到市区，行人也被吹得东倒西歪，撑伞宛如不可能的任务。瞧瞧，街道上散花朵朵开，真的超级狼狈。就连电线都被吹得上下剧烈晃动。北海道最大瞬间风速达到了26.6公尺，创下了10月观测史上第一。建物の外壁が道路に落ちてしまっています。韩馆有餐厅外墙整个被吹到脱落崩塌，还有店家招牌被吹飞，砸中一名年轻女性，受伤送医，幸好没有生命危险。低气压发威，北海道刮起惊人风势，当地发布暴风警报，有大货车被强风吹倒，满车的鲑鱼洒落一地，损失惨重。受到了强风影响，JR川路线有37班列车停驶。而东京的天气也很古怪，4号还有将近30度，没想到3天内狂降16度，10号又回到了20多度，1周内气温大起3温暖，也让东京民众超错乱，抱怨这衣服真的不知道该怎么穿。记者综合报道。